来，朋友们，你是不是一直在找一台性价比高的房车呢？这台车20年的京航依维柯大额头 C 型的，整体车里面的配件全是进口件，现在只要21.8万的价格。依维柯 3.0T 柴油机8速的自动挡，上方多美达的外置遮阳棚，拓乐的电动踏步，外置储物箱，6座车，依维柯 3.0T 柴油发动机，多功能的方向盘，大屏导航，自动挡，主副驾驶，上方双人大床，电视，还有带有一个音响，赛特福德上下双开门的冰箱，对卡座，座椅都是换的全新的，小桌板一降可以拼成一张床，超大的外推窗，上方小吊柜，多美达的顶置空调，洗手池，电磁炉，下方储物柜，上下铺的设计，这个车完全是6座6卧的车型，双向电动换气扇，赛特福德旋转马桶，洗手池，外推窗，淋浴花洒，上方换气扇，800安时的电池，300瓦太阳能，3000瓦的逆变器。有没有喜欢这个车的哥哥可以私信我。